你家猫咪蹭你腿的时候，你有没有觉得哪里不对劲？300万年前，它的亲戚专门开你祖先的脑壳，像开罐头一样。科学家挖出骨圆头骨，上面2个洞间距精确到毫米，跟你的眼眶一模一样。这不是巧合，这是一台为你量身定制的处刑机器，它叫孔猫。整整100万年，它只干一件事，猎杀人类。而你现在怕黑、怕尖锐的声音，不是你胆小，是你 DNA 里那个被吃剩下的祖先正在替你尖叫。你可能想问，孔猫到底长什么样？很多人以为它就是个低配版剑齿虎，错，大错特错。剑齿虎那2根獠牙半米长，看着吓人吧？但那玩意儿就跟瑞士军刀一样，好看不中用，又薄又脆，咬到骨头咔嚓就断。那种牙是给猛犸象设计的，扎进厚皮放血用的，而孔猫嘴里藏的东西完全不一样。1924年，奥地利古生物学家奥托兹丹斯基第一次命名了这个物种。他盯着化石看了很久，发现孔猫的犬齿短粗宽，截面像个扁平的凿子。如果说剑齿虎的牙是日本武士刀，又长又飘，那孔猫的牙就是钢钎，短，但每一毫米都在发力。它不是为了切割，是为了凿穿。但这还不是最让人头皮发麻的。2001年，瑞典古生物学家拉斯韦德林和玛格丽特刘易斯发表了一篇关于孔猫属的全面综述。他们测量了大量孔猫头骨化石，发现了一个细思极恐的规律：孔猫2颗上犬齿之间的距离和南方骨缘眼眶之间的宽度高度吻合。什么意思？你想象一下，你手里拿着一把专门为某个型号螺丝定制的螺丝刀，孔猫那2颗牙就是大自然花了几百万年打磨出来的，专门适配灵长类头盖骨的破拆工具。2根钢钎同时插入你的太阳穴两侧，瞬间贯穿颅骨，中枢神经当场报废，你连疼都来不及感觉就已经死了。那你可能又要问了，孔猫有多大？它的体重大概150公斤，什么概念？你去健身房找一个最壮的猛男，大概90公斤，孔猫相当于1个半的健身猛男压在你身上，但肌肉密度比人类高得多，肩高1米，跟一头成年母狮差不多，全身覆盖斑纹，四肢粗短有力。尤其是前肢，跟现代猫科动物比，孔猫的前臂骨骼异常粗壮，那不是用来跑的，是用来扑杀的。一巴掌拍下来，你的锁骨直接碎成3节。但最可怕的还不是它的力量，而是它的猎杀方式。孔猫不追你，它等你，它跟你家那只猫一模一样的套路：潜伏、靠近、突袭。只不过你家猫扑的是逗猫棒，它扑的是你祖先的脑袋。南非德兰士瓦博物馆的古生物学家鲍勃布莱恩从1965年开始，在斯瓦特克朗斯洞穴挖了将近20年，他在洞穴里挖出了几百块古人类化石，其中有一块编号 SK54 的幼年棒人头盖骨，后脑勺上有2个整整齐齐的穿刺孔。布莱恩拿着一个大型猫科动物的下颌骨，把犬齿对准那2个洞，严丝合缝，就像钥匙插进锁孔。这个发现彻底改写了一个流传了几十年的理论。在布莱恩之前，学术界普遍相信雷蒙德·曼达特的观点：我们的祖先南方古猿是凶猛的猎手，是主动出击的杀手猿，他们用骨头和脚当武器，互相残杀，甚至吃同类。这个理论听起来很提气，对不对？但布莱恩看着满洞穴的碎骨头，得出了一个完全相反的结论。1981年，他写了一本书，书名就叫猎人还是猎物？答案是猎物。我们的祖先不是什么天生的战士，他们是菜，是被大型猫科动物拖进洞穴里吃掉的肉。那些碎裂的头骨上留下的不是同类相残的痕迹，而是孔猫的晚餐账单。现在闭上眼睛，想象一个场景：250万年前，非洲南部，太阳刚落山，气温从白天的35度骤降到15度。你是一个南方古猿，身高不到1.3米，体重不到40公斤，跟一个现代小学5年级的孩子差不多。你没有爪子，没有獠牙，夜视能力约等于0。你蹲在一棵无花果树的枝丫上，抱着树干，听着自己的心跳，四周全是虫鸣。忽然虫子不叫了，安静的不正常，你能感觉到树干在微微震动，有什么东西在往上爬。你往下看，什么都看不见，但你闻到了一股腥味儿，然后你听到了呼吸声，就在你头顶半米的地方。下一秒，2根钢钎同时扎进你的太阳穴，你的大脑还没来得及发出疼痛信号，一切就结束了。整个过程不超过3秒。这不是电影，这是你祖先每天晚上面对的日常。而最魔幻的是，这段噩梦到今天还没完全结束。进化心理学家发现，人类有一套所谓的预备性恐惧系统，怕黑、怕高、怕突然出现的东西、怕尖锐的声音。这些恐惧不是你学来的，是天生的。一个从没见过蛇的婴儿，第一次看到蛇的图片就会瞳孔放大，心跳加速。
同样的道理，你听到指甲刮黑板那种尖锐的摩擦声，就浑身起鸡皮疙瘩，那个频率恰好和大型猫科动物磨爪子、撕裂骨骼时发出的声音高度重叠。你的身体在替你记住300万年前的事情。当年那些听到这种声音不害怕不跑的祖先全被吃了，活下来繁殖后代的全是一惊一乍的胆小鬼，你就是胆小鬼的后代。而正是因为胆小，你才活着。但这里有一个真正的认知翻转，可能会颠覆你刚才建立的所有印象。孔猫真的是专门猎杀人类的吗？2001年韦德林的那篇综述之后，又有一批科学家对斯瓦特克朗斯洞穴出土的孔猫化石做了碳同位素分析。碳同位素能告诉你一个动物生前主要吃什么。结果出来了，孔猫的食谱里排在第一位的不是灵长类，而是大型食草动物，羚羊、乳齿象幼崽、各种有蹄类。灵长类在它菜单上占的比例其实很小。换句话说，孔猫不是专门为猎杀人类而生的，它是个机会主义者。大部分时间它吃羚羊，但偶尔路过你们的营地，顺手开一个脑壳当宵夜，听起来松了口气，对不对？但别高兴太早，因为这个真相比它专门吃人更恐怖。它意味着孔猫甚至不需要把我们当主食，仅仅是偶尔的顺手一击，就足以在我们的基因里刻下100万年都消不掉的恐惧。你不是被一个专注的猎手逼到绝境的，你是被一个根本没把你当回事儿的家伙随手拍死的。这种恐惧更深，因为你根本无法预测它什么时候会来。它不是每天都来，但它可能在任何一个夜晚出现。你每一天都得活在这种不确定里，这才是真正把人逼疯的东西。而恰恰是这种疯推动了一切。为了在不确定中活下来，你的大脑被迫学会了一件事：计算，时刻观察周围环境，时刻判断哪里安全哪里危险，时刻在脑子里模拟各种逃跑路线。你的祖先被逼成了这个星球上最焦虑的动物，而焦虑的副产品就是智力。神经科学的研究显示，灵长类动物大脑容量的爆发性增长和捕食者压力之间存在高度相关。说白了，吃你的东西越可怕，你的脑子就被迫进化的越快。孔猫不是我们的敌人，它是我们的老师，一个用死亡当教鞭的老师。然后转折来了，大约250万年前，地球气候剧烈波动，非洲变得越来越干，曾经铺天盖地的热带雨林开始一片一片的消失，变成了稀树草原。对孔猫来说，这是灭顶之灾。它的整套猎杀系统，潜伏、爬树、暗夜突袭，全部依赖茂密的植被做掩护。草原上没有大树，没有灌木丛，视野开阔的像个足球场。它的隐身衣没了，但对我们的祖先来说，被迫从树上下来，走到地面上，反而打开了一扇新的门。没有了树的庇护，他们开始抱团。一个南方古猿是典型，10个南方古猿手里拿着石头，那就是麻烦。考古证据显示，这一时期的人类化石旁边开始大量出现敲碎的动物骨骼和粗糙的石器。我们开始吃肉了，高热量的蛋白质喂大了我们的脑子，脑容量从400多毫升暴涨到将近1000毫升。什么概念？你手里的1听可乐是330毫升，我们的大脑从比1听可乐大一点，膨胀到了3听可乐那么大。这多出来的2听可乐的容量里装的全是计算能力、语言能力、协作能力，装的是反杀的资本。而布莱恩在斯瓦特克朗斯洞穴里发现的另一样东西才是真正的核弹。1988年，他和合作者安德鲁·希伦在洞穴第3层沉积物中发现了270块烧焦的骨头碎片。化学分析显示，这些骨头被加热到的温度和篝火完全一致，而这一层的年代距今大约100万到150万年，这是人类历史上最早的用火证据之一。想想这意味着什么？同一个洞穴，下面几层挖出的是被孔猫咬碎的古猿头骨，上面几层挖出的是古人类烧过的骨头。故事的剧情在这几米厚的岩层里发生了180度的逆转，下面是猎物，上面是猎手，下面是恐惧，上面是火。你知道火对孔猫意味着什么吗？孔猫是夜行动物，它的整套捕猎逻辑建立在黑暗之上，而火是黑暗的死敌。当第一簇火焰在洞口亮起来的那个夜晚，孔猫的猎场就开始坍塌了，它的夜视优势归零了，它赖以生存的偷袭战术失效了。而那群曾经瑟瑟发抖的猎物，现在围坐在火堆旁边，眼睛里映着火光，他们不再害怕黑暗了。化石记录显示，大约在120万年前，孔猫从化石记录中彻底消失。曾经统治非洲暗夜的顶级杀手，就这么悄无声息地退场了。没有轰轰烈烈的决战，没有史诗般的最后一击，它只是在一个又一个被火照亮的夜晚里，慢慢找不到食物，慢慢饿死。现在你低头看看你家那只猫，它正趴在沙发上打呼噜，等你给它铲屎。你揉揉它的脑袋，它翻个身，露出肚皮。300万年前，它的远亲用同样形状的犬齿凿穿你祖先的头盖骨，而现在
这个物种最凶猛的举动是凌晨4点把你的水杯从桌子上推下去。你觉得这是个笑话，但其实这是整个地球生命史上最离谱的权力反转。那个曾经让你的基因尖叫了100万年的暗夜之神，他的后代正躺在你怀里撒娇。而你今晚关灯之后那一瞬间莫名其妙的不安，就是他留给你的最后一件遗产。你的身体还记得，只是你的大脑已经选择了遗忘。你有没有做过一个梦，被什么东西追，跑不动，腿发软，猛地惊醒，心脏快要炸开？你以为那是梦，错了。哈佛大学神经实验室发现，人类对猫科动物的恐惧反应藏在大脑最深最古老的那层结构里，比语言早，比意识早，比你自己早。它不是你学来的，是37000年前有一个人替你用命写进去的。2021年，西班牙一个洞穴里挖出了2具骨骸，一具是人，一具是300公斤的冻尸。人的食刀卡在狮子胸腔里，狮子的牙齿插在人的颈椎里，他们保持着搏杀的姿势，在地下抱了3万年。考古学家说，这是人类唯一一次挖到的人兽同归于尽现场。而最让人脊背发凉的是，你现在半夜被噩梦追醒时，大脑启动的那套恐惧程序和这个人死前最后3秒一模一样。你可能会说，冻尸不就是大号的非洲狮吗？不是，差远了。这东西跟你在动物园隔着玻璃看到的那种懒洋洋的大猫完全不是一个物种。基因分析证明，冻狮和现代非洲狮在大约50万年前就分了家，各走各的进化路线，走了几十万年。你想想，50万年是什么概念？人类从学会用火到今天也才几十万年，这段时间足够把一头猫科动物改造成你完全认不出来的样子。冻狮的学名叫 Panthera spelaea， 翻译过来就是洞穴里的豹属猛兽。但讽刺的是，它其实不住洞穴。之所以叫这个名字，是因为最早的化石是在德国一个叫佐利滕洞的山洞里被挖出来的。那是1810年的事。一个叫戈尔德福斯的古生物学家看到那块头骨的时候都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因为它比任何已知的狮子头骨都大一圈。你猜这东西有多大？肩高1.2米，听起来好像也就那样，对不对？你家的大型犬站起来可能也差不多高，但问题是，你见过150公斤的狗吗？冻狮的体重可以到300公斤以上，最重的记录是339公斤。什么概念？你去健身房找3个100公斤的壮汉叠在一起，差不多就是一头冻狮压在你身上的感觉。但壮汉不会咬你脖子。更离谱的是，这玩意儿没有鬃毛。对，你没听错，法国肖维洞窟里的壁画画得清清楚楚。3万多年前的人类亲眼观察过这种动物，画了70多幅。画里的冻狮全部光着脖子，最多有一点短短的绒毛。2016年，俄罗斯科学家在西伯利亚的永久冻土里找到了一撮冻狮的毛发，做了 DNA 比对，确认它的皮毛是浅黄灰色的，底下有一层极其浓密的绒毛内衬。这层内衬有多厚呢？厚到它可以直接趴在零下30度的雪地上睡觉，体温一点不降。你穿着最贵的加拿大鹅在外面站半小时都扛不住，它光着身子睡一晚上跟没事一样。还有它的武器，前掌藏着5厘米长的弯曲利爪，平时缩在肉垫里，攻击的时候才弹出来，就像弹簧刀，一掌拍下去能把一头200公斤的驯鹿脖子直接拍断。全齿10厘米，弯的像2把土耳其弯刀，能刺穿猛犸象幼崽的皮和脂肪层。后腿的肌肉让它一跳能飞出7米远，相当于你站在马路牙子上一步跨到对面车道。而且它跑起来时速50公里，博尔特全力冲刺也才37，也就是说，这个地球上跑得最快的人，在他面前也只是一顿慢悠悠的外卖。这就是冰河时期的顶级猎手，他的领地从西班牙一直延伸到阿拉斯加，横跨整个欧亚大陆，加上北美的一角。猛犸象草原上所有的动物见到它都绕道走，包括接近1吨重的洞熊，包括20头狼组成的狼群。你知道冻猎狗吗？那东西的咬合力能把成年野牛的大腿骨咬碎，在冰河世界里横着走，但碰到冻狮连靠近都不敢。它是绝对的食物链之王，没有任何天敌。同位素分析表明，冻狮很可能是独居的，不像非洲狮那样组成狮群协同作战，它独来独往，单独捕猎。你可能觉得独居不是更弱了吗？恰恰相反，一头独居的300公斤猎手意味着它不需要分享食物，不需要配合任何同伴，它一个就够了。它专挑冰原上的大型猎物下手，野牛、驯鹿、野马，甚至年幼的猛犸象，一口咬住脖子，同时切断气管和颈动脉，猎物几秒内失去意识，干净利落，一击毙命。那人类呢？37000年前的克罗马农人在这个世界里算什么？说出来你可能不信，当时整个欧洲的人口按照最乐观的估计只有5000到1万人。
你想想，1万人撒在整个欧洲大陆上，相当于每1000平方公里才一个人。你从巴黎走到柏林，路上可能一个活人都碰不到。这些人以20-30人为一个部落，住在山洞里，靠打猎和采集活着。他们的武器就是石头削出来的矛和刀，最长不超过2米，最锋利的刃口也就15厘米。拿这个去对付300公斤的冻尸，你可以把它理解成拿一把水果刀去拦一辆时速50公里冲过来的面包车。但故事还没结束。那具在西班牙洞穴里被挖出来的人类骨骼，考古学家根据牙齿磨损和骨骼状态判断，他大约23岁。右边肩膀上有一处老伤，是几年前骨折过又长好的痕迹。左前臂有一道很深的疤，可能是被什么猛兽的爪子或牙齿划过。他的肌肉附着点极度发达，尤其是手臂和肩膀，说明他从小就在不停地投掷长矛，搬运重物。身高1.72米，在那个年代算中等偏上。他不是什么特别强壮的勇士，就是一个普通的年轻猎人。每天早上醒来第一件事是检查洞口有没有野兽靠近，然后带着同伴出去找食物。你知道最残忍的地方在哪吗？从骨骼上的伤痕来看，那头冻尸的犬齿是从它第2和第3颈椎之间插进去的。这个位置意味着什么？脊髓被瞬间切断，全身瘫痪，但大脑还在工作。也就是说，他在最后的3到5秒钟里什么都动不了，但什么都知道。他知道自己要死了，他能感觉到300公斤压在身上，能听到狮子喉咙里最后的喘息声，能看到头顶上灰蒙蒙的天，然后一切归零。而那头狮子呢？胸腔里卡着的那把石刀切断了他的颈动脉，血灌进了肺，他比人多活了大概10几秒，然后也死了。2具尸体叠在一起，血混在一起，慢慢冷掉，慢慢被泥土盖住，慢慢变成了化石。3万年后，被一个拿着小刷子的考古学家一点一点刷出来。你可能会问，一个人为什么要拿一把石头刀去跟冻尸硬刚？答案很可能是，他不是在进攻，他是在保护别人。根据考古现场的分析，附近还发现了另外2组足迹，间距和深度说明是2个更年轻更轻的人，很可能是跟他一起出来打猎的年轻同伴。一个跑了，一个吓得扔掉了武器。唯一站在狮子面前的是他。你想象一下那个场景，零下10几度的冰原上，风呼呼地吹，远处一头灰色的巨兽从岩石后面慢慢站起来，肩膀到你胸口那么高，脑袋跟你整个上半身差不多大。他张开嘴发出一声低吼的时候，你能看到10厘米长的犬齿，比你食指还长。然后他开始冲，300公斤的身体，3步加速，第4步已经全速，地面在震。你身边的同伴一个跑了，一个吓得把唯一的长矛扔偏了。现在你手里只有一把15厘米的石刀。你知道跑没有用，因为所有猫科动物都有一个刻在基因里的本能，看到转身跑的东西就追。这个本能从3公斤的家猫到300公斤的冻尸完全一样，没有例外。你跑，它追，你必死；你不跑，也许还有一线生机。于是你做了一个违背4000万年灵长类进化本能的决定，往前走，迎着它跳过来的方向抬手把刀捅进去。那这对我们意味着什么？2018年和2017年，西伯利亚的猛犸象牙猎人在永久冻土里先后挖出了2只冻尸幼崽，一只叫斯巴达，一只叫鲍里斯。斯巴达死了28000年，鲍里斯死了43000年。他们被找到的时候只隔了15米。一开始所有人都以为是同一窝的兄妹，结果碳14测年一出来，全场沉默了。这2个小家伙的死亡时间差了15000年，他们不是兄妹，他们隔了15000年死在了同一个地方。斯德哥尔摩大学古遗传学教授洛夫达伦说，斯巴达可能是有史以来保存最完好的冰河时代动物标本，它的胡须还在，它的爪子还是尖的，尖到扎了一个研究人员的手指，它的皮毛是灰棕色的，底下的绒毛层保存完整，厚得像一床被子。它死的时候大概只有1-2个月大，跟你家的成年猫差不多大。CT 扫描发现它的肋骨有错位，头骨有裂纹。科学家推测它可能是在洞穴里被塌方的石头压死的，妈妈出去捕猎，留它一个人在窝里，然后洞顶塌了，它就再也没有醒来。28000年，你知道28000年里人类发生了多少事吗？我们发明了语言、农业、文字、轮子、火药、印刷术、蒸汽机、飞机、互联网。我们从洞穴搬进了摩天大楼，从石器时代走进了 AI 时代。而它在冰里一动不动，保持着2个月大幼崽蜷缩的姿势，等着被挖出来。你仔细想想这件事，会觉得时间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东西。科学家正在对斯巴达做全基因组测序，因为冻狮和现代非洲狮是同一个属的近亲，理论上可以用现代狮子的 DNA 作为模板进行克隆。参与研究的俄罗斯科学家阿尔伯特·普罗托波波夫说过一句话：复活冻狮比复活猛犸象要容易得多。
但问题是，就算你真的把它复活了，你打算把它放哪儿？它的草原已经变成了城市，它的猎物已经变成了化石，它的世界已经不存在了。大约13000年前，地球开始变暖，冰川融化，草原缩小，森林扩张。洞狮是开阔地带的猎手，它需要一眼望到头的平原来追逐猎物。当树木长起来，视线被挡住，它最大的优势就没了。再加上猎物数量锐减，猛犸象、披毛犀一个接一个消失，洞狮的食物链从底部开始崩塌。最终，这个统治了北半球几十万年的超级猎食者，在13000年前彻底灭绝了。从欧洲到亚洲到阿拉斯加，几乎同时消失，像有人按了一个删除键，而人活下来了。不是因为人比洞狮更强壮，不是因为跑得更快，不是因为牙更利、爪更锋，是因为那个23岁的猎人用命换来的教训，会被活下来的同伴记住，讲给下一代听。下一代不会再3个人出去打猎，他们会带10个人，不会再拿石刀去硬拼，他们会挖陷阱，会用火。洞狮学不会这些，他每一代都从零开始，凭本能活，凭本能死。而那个人留给你的东西，到今天还在你身体里。你半夜做噩梦被什么东西追，腿发软跑不动，心脏快炸开的那个反应，神经科学叫它先天性掠食者恐惧回路。它住在你杏仁核的最深处，比你会说的任何一种语言都古老。它是37000年前一个没有名字的猎人，在生命的最后3秒替整个物种按下的保存键。它没能跑掉，但它的恐惧跑掉了，一直跑到了你的基因里。